不属于助理的考试范畴。那么，职业和助理同学呢，都是以这三个疾病为主，尤其是水肿和淋症，这两个疾病可以说是每年必考的病种，包括在技能里面也是病例必然会出到的两个疾病。第一个，我们看水肿，水肿的概念啊，关于什么是水肿呢？这个不是考试的重点，我们了解一下，它指的是体内水液潴留，泛溢于肌肤，表现为以头面眼睑、四肢腹背，甚至是全身浮肿，那就是我们从头到脚的这些部位啊，发生水肿这样的一类病症。好，这个概念了解一下，不属于考试范畴。第二个，我们看《金匮要略》里面提出来了，以表里上下为纲，将水肿分为了风水、脾水、正水、实水、黄汗这五种类型。这是关于水肿的分类，谁按照了表里上下来分的呢？是《金匮要略》，是张仲景。在治疗上提出来了发汗、利尿两大原则，这也是张仲景在《金匮要略》里面所提出的，这是一个比较重要的考点。说哪个医家或哪部著作对水肿提出来了发汗、利尿两大原则？张仲景呢，在《金匮要略》里面是这样讲的，说住有水者，腰以下肿当利小便，腰以上肿当发汗乃愈。这是他提示的两个不同的水肿，上半身肿啊是发汗，下半身肿呢是利小便啊，所以呢，他是提出来了这样的两大治则，而且这两个治则呢，我们现在依然是治疗水肿的重要的原则。关于水肿的发病，首先呢，看病因，病因包括了外感因素、疮毒内泛、外感水湿，这三个都属于是可以理解为都属于是外感的病因，一个是风，一个是湿。还有一个是体表的疮疡肿毒啊，疮毒内泛，这是外感的。内伤的呢，包括饮食、禀赋、劳倦这三个方面。那水肿的病因也是比较丰富啊。如果考试，请你能够想到啊，万一这么考呢？啊，说这样考，说水肿的发病原因不包括哪一个？啊，想一想啊，病位。在肺、脾、肾，这个呢是没有什么争议的。那我们讲中医、中诊一直都在讨论水液代谢，水液代谢障碍最关键的发病脏腑呢就是肺、脾、肾。但是在这里呢，还要记住的一个就是这一个非常重要的考点：说水肿的发生，关键的脏腑是下列哪一个，而不是发病的相关脏腑。相关脏腑大家都知道是肺、脾、肾啊，当然考到也很好。如果没有考到这个病位在哪儿，而考到了最关键，请大家一定要记准确是肾脏。它的病机在肺，是因为肺主宣发、肃降、通调水道。那肺不能够，影响水液代谢呢，就是肺是通调，脾呢是运化了，运化水液，脾是转输，肾是开合，导致了三焦气化不利，水是内停，发为水肿。病理因素包括了风邪、水湿、疮毒，这就是咱们刚才讲到的病因里面的前三个，以及还包括了一个淤血。前面三个是病因当中的三个外感因素：风邪、水湿及疮毒。由于致病因素及体质的差异呢，水肿的病理性质又分了阴水和阳水，这是水肿，也是按照阴阳来分，跟黄疸有类似的地方。黄疸分阴黄、阳黄，而水肿呢，分的是阴水和阳水。水肿的鉴别，第一个鉴别，首先必须要区别阴水、阳水。那么阴水、阳水从病因、发病、病程、症状表现上有哪些具体的区别呢？请问同学们，阴水、阳水这个阴和阳是按照什么分的？按照水肿的什么来分了阴阳呢？好了，我来回答这个问题啊。阴水、阳水，它按照的是
疾病的病性是虚症还是实症，按虚实分了阴水和阳水。实症的水肿呢是阳水，虚症水肿为阴水。阳水发病较急，病程较短，症状上来讲，阳水水肿先见于头面眼睑，以上半身为主。而阴水则是虚症，发病较缓，病程较长，它的水肿多先见于下肢，以下半身为主。这是阴水阳水在这些方面的鉴别。那么这些方面的鉴别也是重要的考试要点。比如说这样考试大家，说下列哪个不属于是阴水的特征，或下列哪一个属于是阳水的特点，那以及问说阴水阳水的鉴别点不包括哪一个。所以则请大家把阴水阳水的区别一定要分清楚了。其次呢，就是关于水肿和骨胀这两个病症的共同点，都会见到有水肿，腹部膨隆啊，都会见到这样的特征。所不同的呢是骨胀主症呢是单腹，是腹部胀大，皮色苍黄，腹壁有青筋暴露，只是 腹部胀大，而往往呢四肢不见有水肿，这是它的特点。那么到后期的时候，骨胀肚子大的同时，后期也可能见到有四肢的水肿，但是呢它的初期中期呢是以仅仅见到腹部胀大如鼓为主的。水肿起呢，起的时候就见的是一个头面眼睑全身肿，到后期水肿到后期才会见到有腹水的特点。这是它俩从症状上的区别。其次呢，就是从病因病机上的一个鉴别，二者的病因病机，这两个疾病我们都提到了啊，前面讲过骨胀了，请大家自己做一个病因病机的鉴别分析。关于水肿的辨证论治，第一个重要的考点，它的辨证依然是以阴阳为纲，以阴阳为纲的就两个疾病，一个黄疸，一个是水肿。水肿的治疗原则，发汗利尿，再加一个泻下足水，这是水肿的治则，是这三点，发汗利尿和泻下足水。发汗利尿源于谁呢？源于金匮要略张仲景。第一个风水相搏症，就是我们讲到的风水的治病原因当中外感因素风邪细表。风水相搏症，眼睑水肿先见于头面眼睑，先见于头面眼睑的呢肯定是阳水了，即则全身肿，来势迅速等等。伴有什么症状呢？因为它是一个外感风邪，所以它会伴有表症的特点。所以风水相搏症给大家最简单的解释就是阳水加表症。那么阳水加表症，它会出现像是浮，舌苔呢是薄，或者薄黄，或者是薄白，那脉浮或者是浮硕，或者是浮紧，那也就是它兼表症的时候要看，有可能是表热症，也有可能是表寒症。好，风水相搏症就是阳水加表症，表症里面的恶寒发热，肢体酸楚以及舌象脉象，表症的特征。疏风清热，宣肺行水，方剂呢用到月碧加猪汤，这是风水相搏症它的治则以及方剂。第二个湿毒侵饮症，湿毒侵饮，眼睑浮肿，遍及全身，皮肤光亮，这说明是一个阳水。什么原因的阳水呢？往往表现为是身发疮痍，甚至溃烂，这是我们病因里面的第二个疮毒内陷。一般出到这样病例的时候，都会交代一句说，这个患者哪局部长有一个疮痒，疮痒不治而导致了一个突发水肿，或者是患者感冒后出现了一个这个乳蛾，还有乳蛾烂乳蛾
扁桃体的肿大，然后出现了突然的突发水肿。好了，这个湿毒侵引症往往有明显的这一些原因，深发疮毒或者是溃烂啊，以及有乳腺烂乳腺这样的病史。由于是湿毒，所以它要解毒，毒就是指的热毒了，宣肺解毒，利湿消肿方剂呢是麻黄连翘赤小豆喝上五味消毒饮。湿毒侵引症记住是阳水加热毒，这个热毒呢多有疮疡，它的特点是多有疮疡的特征。第三个，水湿侵滞，这个水湿侵滞是咱们讲病因里面的外感水湿。外感水湿，水湿侵滞，湿易困谁呢？湿易困脾，湿易伤脾。他提到了起病缓慢，病程较长，全身水肿，下肢明显，按之莫止。当我们看到这些表现的时候，很容易把它判断成为是阴水。这个水湿侵滞症是咱们水肿里面的最难的一个，最难判断，最难做对的，因为它有一个很明显的把你带领向一个歪路上的一个特点。他说起病缓慢，病程长，那我们很容易想到那个阴水的特点，还全身肿，下肢明显，按之莫止。但是呢，我们看后面，小便少，身体困，胸闷纳呆，恶心，这些都是什么呢？对，都是水湿困脾的一个特点。它困脾之后影响了脾的运化，但是还没有出现虚症的表现。所谓阴水，阴水呢，它是虚症的水肿，水肿兼有虚弱的表现。请大家把这一个一定要记准确了啊！水湿侵滞症，它是水湿困脾，困扰于脾，脾不能正常的运化，表现出来的一个纳呆恶心，湿性重浊出现了，身体困重，湿阻气机，表现为的胸闷啊，胎逆，脉沉缓，运脾化湿，通阳利水，运脾化湿。只有脾功能恢复了，才能够把湿邪给它运化出去。方剂呢，用五皮饮和上胃灵汤，而不应该选择湿皮饮。好多同学做这种题目，说某患者全身肿，按之莫止，身体困重，纳呆恶心，让你选方剂，好多同学就选湿皮饮了，那就错误了啊！应该选择的是五皮饮和上胃灵汤，全身水肿五皮饮，湿热壅盛。变身水肿，崩极光亮，这是一个湿热的特点，湿热的特征。水肿表现为皮儿紧光亮，同时胸闷顽皮，这是什么呢？这是湿的特点。后面的热呀、渴呀、便干呐、苔黄腻、脉滑数，这都是湿热的特点。湿热用到的是疏着引子，分利湿热。脾阳虚衰的阴水，脾阳虚衰，身肿日久，腰以下为甚，按之不易恢复。这一个跟刚才那个水湿侵滞，在水肿的形容上有相似之处。但是我们看一下，它有什么呢？阴水的表现的同时有虚，哪个虚了呢？面色不滑，神疲乏力，四肢倦怠。跟刚才那个水湿侵滞有共同的地方呢，有什么呢？胀闷呢、纳呆，有这些共同的症状，但是它多了气虚、倦怠、乏力、面色不滑。记住它俩的典型的区别，这一个呢才应该用的是湿脾饮。请大家务必把水湿侵滞和脾阳虚衰两个症型分清楚。有脾阳虚衰的阴水，还有肾阳虚衰的阴水。肾阳虚反复水肿，腰以下按之凹陷不起，这个呢是阴水加什么症候啊？它是阴水加肾虚的表现。哪些肾虚呢？肾阳虚，肾阳出现的腰膝厥冷、喘促难卧，
肾主纳气啊，会影响到呼吸，既有腰膝的特点，还有喘促啊，以及呢阳虚的怕冷啊，身皮面白。用到鸡生肾气，和上真武汤。第七个症型看到是淤水互结，淤水互结，水肿千言不愈，总是不一。一看这样的水肿的发病特点，它是一个阴水的表现，四肢或全身肿，以下肢为主。好，这些呢是阴水的一个形容，后面有瘀斑，有刺痛，有血尿，有紫暗，那说明是一个淤血内结啊，淤水互结形成的水肿，活血化瘀，桃红四物，化气行水，五令散，两个合方各自负责一个方面，这是淤水互结。水肿是一个重点的考试疾病，每年都考，希望同学们能把阴水阳水各个症型加以区别，尤其是水湿侵滞和脾阳虚衰这两个最容易混淆的症候，症状上的区别和代表方剂的不同。第二个疾病我们来看到淋症，淋症指的是小便频数短涩，淋漓涩痛，概念里面就清楚地描述到淋症要有刺痛，淋漓刺痛，除了小便排便感的淋漓刺痛之外，还有小腹的拘急疼痛，痛隐腰腹，这是关于淋症的概念。那么淋症的病因也分了内因和外因啊，内因饮食情志禀赋劳倦，外因主要是外感湿热啊，淋症外感病因主要是湿热，病位呢在膀胱与肾，病位是膀胱和肾，与肝脾相关，膀胱和肾与肝脾相关啊，这是淋症的脏腑啊，发病部位。病机描述湿热蕴结下焦，肾与膀胱气化不利，形成的小便频淋漓刺痛，这是湿热啊，这个淋症发病病机。那么病机呢跟病因结合在一起，外因里面以湿热为主，所以它叫了湿热蕴结在下焦，病理因素还是湿热。所以我们看到这几个就集中在了什么呢？对，记住了淋症关键的要素是湿热。病位啊，一个是记住湿热，再一个是它的病位啊，膀胱、肾、肝、脾。淋症有六种淋症，六种淋症共同点都有小便刺痛、小腹拘急。那么这六种淋症应该如何区分呢？第一个热淋，就是一个小便刺痛，伴有发热、口渴、面红、身热啊，有这些全身明显的热的特征的热淋。实淋关键特点是小便排出沙石，或者是排尿突然中断，或者这两个有任何一个就可以诊断为实淋。实淋呢多是泌尿系的结石，结石属于是有形的实血组织，它所形成的小腹疼痛要比拘急疼痛更加厉害，叫做是绞痛，疼痛程度比较剧烈。气淋，小腹胀满，小便艰涩，尿后余沥不尽。气淋呢关键特点呢是一个小腹胀满。血淋是尿血而痛，它的不仅仅有小便的疼痛感，同时还有小便的质地当中啊，小便当中夹有血丝啊，或者是有血块。膏淋呢则是小便浑浊，入脂膏，小便浑浊，它的特点是浑浊，这个特点是血。气淋是胀，实淋呢是排出沙石，有绞痛。而劳淋则是小便疼痛不重啊，尿痛并不严重，淋漓不已，时发时止，遇劳即发。这是关于淋症，六种淋症每一个
关键的特点是什么。在练证的鉴别里面，第一个，练证和龙壁的鉴别，二者的共同点都有量少，排除困难。但是呢，练证关键是有疼痛，并且每日的排尿总量是正常的。他虽然尿的少，但他尿的频呢、每次尿一点，每次尿一点儿啊，但是一天的尿液总量是正常的。龙壁小便量少，排除困难。龙壁第一没疼痛，第二它的量少于正常，有的时候甚至是少尿无尿的一个特征。这是令证和龙壁两方面的鉴别，第一是有无疼痛，第二是总尿量是否正常。血令和尿血，二者都有小便出血，不同的地方就在于有没有尿痛，它的鉴别就是一个有无尿痛。高利于尿是混浊，都是混浊，区别点依然在排尿的时候有无疼痛。所以我们看这三个鉴别都有一个共同点，那就是令证最关键的特征是什么呢？小便频数同时有疼痛。好，这是鉴别。令证的治疗，实证呢要清热利湿，虚证呢则要补益啊。这一个治则也没有什么考试价值啊。具体的证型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热令，热令那就是令证加热象，很简单，令证小便频刺痛，这是第一个说明是令证加热象。什么样的热象呢？黄赤拘急、发热、口苦、大便干结、苔黄腻、脉滑数。记住，热令就是令证加热象。清热利湿通令用到的是八正散。第二个时令，时令最关键的特点是砂石或者是中断，尿中有砂石或者是排尿有中断，腹痛多是绞痛。同时呢，由于砂石向下摩擦我们的这个尿道壁，会导致尿中带血。看到尿中带血，先不要第一想它是血令或者是尿血，看一看有没有尿痛啊，有没有砂石、结石，也有可能会出现有尿血的情况啊。这是一个时令。时令的话用到的方剂呢是石韦散，时令用石韦散还是比较好记住的啊。清热利湿、排湿通令。第三个血令，血令有刺痛的同时尿色深红或加血块，这两种情况都提示是血令。尿色深红是没有看到血块，但是尿色深红已经提示是有血的成分了啊。加有血块那就更直接了啊，再加上其他的，为什么会出血呢？热破血妄行，所以血令它应该属于是热，是影响到血分破血妄行，所以它兼的都是一些热的特点。方剂呢用到的是小剂引子。热破血妄行能够导致出血的，既有实热，也有可能是虚热。如果是虚火破血妄行的话，出现尿血的时候，尿色是淡红，同时兼有腰膝酸软，这说明呢属于是一种阴虚的虚火妄动。如果见到小便疼痛、尿色淡红、兼有腰膝酸软的，这个时候就不能选小剂引子，而应该用知柏地黄丸。在加减里面，这是一个重点。血令分虚实，实证的血令用小剂引子，虚证的血令呢用的是知柏地黄丸。如果是小便出血，它不是兼腰膝酸软了，而是兼有神疲乏力、面色少滑、有脾气虚的表现，这说明是脾虚不统血。脾虚不统血导致的出血，这就要应该用到的是
归脾汤。好，在血令这里，请注意三种情况：实热、虚热和脾不统血症。第四个气令，气令首先有一个诱因，或者说是有明显的导致因素，淤怒之后。那么淤怒之后，淤怒伤谁呢？伤肝。肝淤会怎么样呢？肝郁气滞。所以这个气令，气令是气怎么了？是气虚，是气滞，还是气逆啊等等什么原因的呢？对了，这个气令是一个气滞。淤怒之后，小便滞涩，色滞淋漓不尽。一个是有原因，淤怒之后，再一个呢，淋漓不尽，还有就是小腹啊，少腹胀满，脉象是弦，所有指征通通指向一个大象，那就是肝郁气滞。那么肝郁气滞，理气疏导通令的用到沉香散，这是气令。由于肝郁气滞，沉香散特点记住了，是淤怒之后，然后少腹胀满，脉弦。如果是小便滞涩，淋漓不尽，同时出现了不是少腹胀满，是少腹坠胀感，少腹坠胀，余力难尽，不耐劳累，这个时候有下坠感的多属于是气陷，要用到的是补中益气汤。高令，高令关键就是小便浑浊，小便浑浊上面的形容有好多啊，迷干啊，有油，有絮状物，有血液，有血块等等，小便浑浊。高令由于小便浑浊，排便不畅啊，尿时排尿的时候呢，小便阻塞不畅。清热利湿用到承氏辟泻分清饮，这是高令，比较简单的一个方剂。我们中药的时候学到辟泻啊，也是善治高令，小便浑浊啊，利湿去浊的辟泻分清饮。劳令，记住劳令的特点是各种症状都不严重。小便频浊啊，赤色疼痛都不是很严重的，那么它的特点就是时发时止，遇劳即发。时发时止，遇劳即发，这是劳令的特点。伴有什么呢？腰膝神疲缠绵，病程缠绵，腰膝酸软说明有肾，神疲乏力则多是一个脾气虚的表现。所以劳令看一下它的治法，叫做补益脾肾。劳令的治法是一个重点，因为你看到劳令的时候不容易想到应该是这么一个治则。好，记住了，劳令的治法是补脾益肾，方药呢是五比山药丸。好，这是劳令。令症本系统的一个重点考试疾病，无论是技能的病例分析，还是我们笔试的考试啊，这个都是一个重点病症。请大家把每一个病症，第一是症状特征，第二是它的代表方剂，要记准确。接下来第三个疾病，我们来看龙闭。龙闭指的是小便量少，排尿困难，甚至是闭塞不通，以小便量少排出困难为主。其中呢，龙和闭还有典型的区别，明确的分这个不同。如果是小便不畅，点滴短少，病势较缓的啊，点滴而出，点滴短少，病势比较缓的呢，这属于是龙。如果是小便闭塞，点滴不通，排不出来，一点尿都没有，小肚子隆起，胀胀的，痛苦的，非常的难受，但是呢小便就是排解不出来啊，小便闭塞，点滴不通，病势较急迫者，这称之为是闭。龙闭通称小便量少，排出困难，具体有急缓之别。它的病因病机，内因呢包括了饮食、情志，
还有什么呢？濯于内庭，有饮食，有情志，有濯于内庭。外邪侵袭，或者是湿弱秽浊之邪，这是它的病因里面提到了，有浊瘀，有湿热。病位呢在膀胱，龙闭，小便排出困难，病位在膀胱，与肺脾肝肾与这四个脏有关系，也就是除了心脏没有，其他四脏呢都与龙闭有关系。那么肺脾肝肾在龙闭的发生中都发挥了哪些作用呢？那一会儿呢请同学们在症候里面多留意一下它的病机描述。龙闭，小便的排出困难，主要是膀胱气化功能失调，跟病位相一致的啊。病位在膀胱，病机呢就是膀胱气化功能失调。病理因素包括湿热、热毒气滞和痰瘀。湿热有湿热秽浊，热毒气滞，情志内伤，痰瘀，饮食不节，容易生痰，浊瘀内停，那这是淤血。所以这些病理因素也要和它的病因结合起来。那么由病因里面的每一个有可能出现的是什么样的病理因素？关于病症鉴别，首先一个是龙闭和吝症，这个我们在讲吝症的时候呢已经说过了，它俩最主要的区别是有无疼痛以及每日排尿的总量。第二个，龙闭和水肿，水肿，水液代谢失常，水液泛溢肌肤，水都停到肌表了，所以呢它也会出现有小便不利、小便量少，两个疾病的共同点是这样的。那么不同点呢太明显了，对吧？水肿它是以眼睑头面浮肿为主要特征的，并没有水蓄膀胱的症候啊，只是因为水停于肌肤了而导致了这个小便短少，但它有能排便的时候呢，排便是可以顺畅的排解的。龙闭是不伴有浮肿，同时会兼有小腹胀满膨隆，因为它膀胱里面有小便，但是排出困难，所以有可能会见到小腹的胀满膨隆，小便是郁结不能或点滴而出，这是两个病症，大家需要区别的。龙闭与关膈都有小便量少或闭塞不通，关膈是龙闭的严重进一步的发展，它俩的在这个病势病情上有这么一个区别啊，关膈由这些疾病久治不愈发展而来，并且关膈除了小便不利之外，还要与什么并见呢？呕吐并见。关膈的诊断是既要有小便不通，还要有呕吐，所以这就是呢这两个病症典型的区别啊。龙闭是不伴有呕吐的，龙闭膀胱气化不利啊，六腑不通了，所以呢它总的治则呢叫做通为用，主要是通腑。具体的来看，第一个膀胱湿热症，病理因素里面的湿热，膀胱湿热，小便点滴不通，量少而短赤灼热，这呢小便不通量少，没有提到疼痛，没提到疼痛，说明它是龙闭而不是吝症，排除吝症。什么原因的龙闭呢？往后看到它的主症特点，口苦口黏，渴不欲饮，大便不畅，舌红苔黄腻脉数，这就是典型的膀胱湿热症，哎，包括有小腹聚集胀满啊，这是一个膀胱湿热症，跟热令的方剂也是一样的。热令其实也是膀胱湿热症，它俩在症状描述上只有一点不同，就是它这里没说尿痛，而热令一定要强调小便有淋漓涩痛，方剂治则都是一样的啊，八正散。第二个，肺热壅盛，病理因素里面的热毒，然后呢
病位当中有一个相关脏腑是肺，对吧？那么肺热壅盛，小便不畅，点滴不通，好，这是小便排出困难。小便的排出困难的病症，一个是淋症，一个是脓闭。这里他并没有说到疼痛，所以这是脓闭了。有咽干，烦渴欲饮，呼吸急促，或有咳嗽，能提示是肺热的，就只有这两个症候，或者有呼吸急促，或者是有咳嗽。那也就是同学们做题的时候，凡是见到跟呼吸有关的咳嗽或急促，那就是哪个症型呢？肺热壅盛啊，肺热壅盛啊，清泻肺热，清肺饮，很直接啊，这一个症型非常好记。肺热壅盛的呼吸咳嗽，清泻肺热的清肺饮，好，这是第二个症型。第三个，肝郁气滞，脏腑里面的相关脏腑和肝有关系。肝郁气滞，小便不通，还是第一步诊断它是脓闭而不是淋症。什么原因呢？一说情志、恼怒、脉弦，这些多属于的，再加上还有两邪，两邪如何呢？胀满，这是肝郁气滞。肝郁气滞，沉香散，跟淋症里面的气淋一样的啊，也是用到的沉香散。浊瘀阻塞，小便点滴而下，或尿系如线，甚至是阻塞不通。有什么东西了？有淤血，有痰浊，有形的东西啊，淤血有形的一个病理产物，有形的东西阻碍了尿道了，所以他的小便点滴而下，或者是尿系如线。如果淤血把这个尿道全堵塞了呢，则是闭塞不通，这就是脓闭里面的闭症了。好，第一步诊断是脓闭，而且有尿系如线阻塞不通的是哪个症型？记住了，是有形的实邪淤血阻滞，所以这是痰瘀阻塞的症候。那其他的地方我们再来看到提示有淤血的，舌瘀斑瘀点，脉涩，舌紫暗，舌有瘀斑瘀点。方剂呢，用到代抵当丸啊，方剂代抵当丸。第五个，脾气不生，在脓闭的相关脏腑里面，它的相关脏腑呢是脾、肝、肺、肾啊，这四个除了没有心脏。和脾有关系的，脾气不生，小腹是什么特点呢？坠胀，食欲小便不得出。这说明呢，没有疼痛，这是一个脓闭，小便的异常是脓闭，而且有坠胀感、下坠感，是谁的特征呢？对，是中气下陷，是脾气不生的特点。那么另外就是兼有了脾气虚，为什么脾气不生呢？那就是因为脾气虚了呀，所以兼有神疲乏力啊、气短声低，这些脾气虚的表现。方剂呢是补中益气，和上春泽汤，这是脾气不生的症候。第六个，肾阳衰惫，小便不出，排出无力，这是第一步诊断是脓闭。和肾有关系的，我们看到什么表现了呢？腰膝的特点，由于他提到了面色白，还有胃寒身冷，腰膝提示是肾，怕冷说明是寒。什么样的寒呢？有神气怯弱，它是个虚症，是个虚寒症，所以它是个肾阳衰惫。肾阳衰惫用到寄生肾气，寄生肾气，小便异常呢，用到的是寄生肾气丸。脓闭，后面我们还要了解一个知识点，就是脓闭常用的外治法。常用外治法包括了一个是取涕或者是探吐法。简单的操作，这个了解一下，不会考试大家如何操作，但是你要明白脓闭常用哪些外治法，取涕法、探吐法、导尿法、外敷法以及流水诱导法。记住这四个常用的外治法，万一考试的时候遇到这样的考试题目，说脓闭常用外治法不包括下列哪一个，因为它你看标题的话是四个，实际上是五个，对吧？
那取替与探图，这是可以分成是两个内容的啊。好，记住这五个名字常用哪几个外置法？那么关于聋病和吝症这两个病症，同属于小便异常，请大家把这两个病症呢做一个鉴别，它们里面有几个共同的地方，都用到了八正散，都用到了沉香散。好，最后一个病症呢，我们来看到关膈。首先呢是关膈的概念，关膈脾肾虚衰概念里面就指出来了，它的病机呢是由于脾肾虚衰、气化不利、浊邪壅塞而导致的小便不通与呕吐并见。关膈的概念当中，它的最关键的两个症候特点，务必请同学们记准确。关膈一定得是小便不通加上呕吐两个症候，具体的再给它分一下的话，关，想一想关是什么呀？关着门了，关了门了呢，小便不通叫做关，膈是什么？咱们中医基础理论里面讲膈，膈是隔拒，膈是排斥，像隔音、隔阳、耶隔，这个隔的意思都一样，都是一个隔拒、排斥的意思，隔就是呕吐，这是。关膈能具体的分，但是我们一般呢，关膈动并称，它就是指的既有小便不通，又有呕吐实作。这个病症多见于肾系疾病的晚期。咱们从前面啊讲到肾系疾病的时候，包括水肿、淋症、聋病，肾系疾病的晚期呢，多见到的关膈的特点。第二个方面，关膈的病因病机。病因病机呢，刚才已经说到了啊，它是肾系疾病久治不愈啊的最后一个时期所出现的肾衰竭的一种表现。病理变化多是脾阳啊，脾肾衰败概念里面也指出来了啊，脾肾衰败，气化不利。它的病理性质呢，叫做本虚标实。那么本虚就应该是谁呢？脾肾虚衰，而标实呢，则多是湿浊毒邪。这是这个疾病本虚标实分别在哪里？如果是肾阳衰败，寒水上犯，灵心摄肺，则会转变为心悸、胸痹。也就是这个疾病呢，到了这个肾系疾病的晚期，由于肾脏是人体五脏之根，所以由肾则会影响到其他的各个脏腑。那当肾阳衰败向上啊，水饮上犯，上灵心肺，则会表现为心悸、胸痹的病症。阴阳互损啊，阳损及阴，肾阴亏耗，又可以导致了有肝阳上亢啊，由肾及肝。如果是邪浊内盛，内陷心包，又可以导致了一个昏迷啊，上蒙清窍，导致了一个窍闭神昏啊，这是一个他的疾病的。发展容易出现一些影响多个器官啊，影响其他脏腑，了解一下啊这个疾病。那在这里呢，我们重申一下，大家记哪些知识点呢？它的病机是脾肾衰败，病理性质里面谁是本，谁是标啊，把这几个要点了解一下。对于关膈的诊断。鉴于这些疾病的晚期症状是小便不通加上呕吐两个症候，而且这两个症候是先有的小便不通，后见到呕吐。关膈和聋痹这两个病症的鉴别，两个都有什么呢？都有小便不通，但是聋痹没有呕吐，关膈是必须得有两个。症候同时出现，才能诊断为关膈。同时的话，这两个病症也有一个相互的影响啊。尤其我们讲，聋痹发展为关膈，那但是呢，关膈不一定都是由聋痹而来的，还可以由水肿啊、淋症啊，还可以鉴于其他的疾病的。对于关膈的辨证论治，第一个是脾肾阳虚湿浊内蕴。关膈啊，脾肾阳虚，小便短少，腹胀、恶心、呕吐，既有小便短少，又有呕吐并作，
表现为这是官格，同时体现有脾肾阳虚的特点，表现了有形寒肢冷，面色晦暗，这说明是阳虚。身疲乏力呢，又浮肿，还有腰以下肿肾啊，这些属于是脾肾阳虚所出现的水肿的一个特点。好，脾肾阳虚湿浊内犯，方剂用到温脾汤和上吴茱萸汤啊，温补脾肾两个方剂合方。第二个，肝肾阴虚，肝风内动，小便短少，呕吐并作。第一步一定要知道这个疾病的诊断必然要有哪些症候才能支持我们的诊断啊。小便加呕吐，这是官格。官格的什么病机啊，什么样的症型呢？面部烘热，就是我们通常讲到的潮热。有潮热，有腰膝酸软，有抽搐。腰膝酸软说明是肾，抽搐呢是肝风。所以这是一个肝肾阴虚，肝风内动。方剂用到杞菊地黄丸和上菱角钩藤汤，那一个治标一个治本。治标的能够息风肝息风，治本的呢能够滋补肝肾，杞菊地黄丸。肾阳衰惫，胁陷心包，一听胁陷心包，那应该具有影响到神志神昏的一些表现。无尿少尿，全身浮肿，四肢厥冷，口中尿臭啊，口中已经出现了这个尿毒症的一个特点了啊。神是昏蒙，寻鱼摸床，这是一个肾阳衰惫胁陷心包的特点。胁陷心包出现了神昏啊，寻鱼摸床的这些特点。肾阳衰惫呢，因为它是一个出现的是全身水肿，而且是四肢厥冷，四肢厥冷也是一个肾阳衰惫的一个典型表现。这个温阳固脱要用参服汤和上苏合香丸啊，用的是温开的苏合香丸。官格呢，大家作为一个了解疾病重点呢，记一下它的症状啊，就是我们概念里面提到的这个疾病的诊断要点。那么这几个症型呢，每一个症型了解一下它的关键特征是什么。我们最后来看一下本章的章节练习。首先看第一个，水肿下肢明显，按之末止。那么这样的水肿特点，下肢的按之末止，小便短少，这是水肿里面的哪一个症型呢？哪个症型是下肢明显，按之末止？还记不记得了？我们当时说了，这个症型要跟哪个症型有鉴别？对，这是一个水湿侵滞症。水湿侵滞，看一下应该用哪一个治法？温肾，水湿侵滞，疏风解毒。那么水湿侵滞应该用到的是哪一个呢？运脾化湿，通阳利水。健脾温阳呢，这个是不正确的啊，应该用到的治则呢是运脾化湿，通阳利水。五皮饮，不属于保和丸的主治疾病，哪个疾病没有保和丸来治疗？呕吐、皮满、腹泻、痢疾和胃痛啊，哪一个不属于是保和丸的主治病症？应该是哪一个呢？对，属于是痢疾啊，痢疾没有食积的那个症候，它没有，不是啊，保和丸不用于痢疾这个疾病。治疗痢症的气令，首选的方剂气令，淤怒之后啊，少腹胀痛，用到的是沉香散。浮肿下肢为肾，按之凹陷，不易恢复。这样的水肿特点说明是一个阴水啊，水肿下肢明显，按之凹陷，不易恢复，这是阴水的特征。伴有腰部的还有四肢冷的特点，这应该是肾阳脾肾阳虚啊，肾阳虚衰。那么肾阳虚衰我们看一下，应该是这个是让我们选择症候啊，是哪一个症候？
这个症候里面应该是肾阳衰微啊，肾阳衰微，肾阳衰微。夏季小便有疼痛，小便有疼痛呢，这个是淋症；有排尿中断，这个是什么淋呢？淋症里面的，对，时淋，时淋很关键的一个特点，排尿中断。淋雨后突发的小便短涩、刺痛、灼热，这依然是淋症。后面的表现全都是湿热的表现，膀胱湿热，这是热淋。热淋用到的是八正散。小便点滴不通、短赤、灼热，这个没有提到疼痛，只是说小便点滴不通，这个是聋闭。又出现了尿系如线、口苦、口黏、苔黄腻、脉数，这是聋闭里面的，膀胱湿热症啊。后面的你看他写的小腹胀满、口苦、口黏、苔脉啊，这些都是膀胱湿热的表现。膀胱湿热用的也是谁呢？对，用到的也是八正散。这里面大家容易出现的错误就是看到尿系如线，会想到那个浊瘀阻塞带底当，对吧？但是呢，如果要想用那个浊瘀阻塞的话，后面得有明显的淤血的表现啊，这里没有，而且方剂里面呢，它也没有提到带底当。小便点滴不畅，烦可欲饮，点滴不畅，烦可欲饮，这说明是聋闭，它没有疼痛，只说点滴不畅，没有尿痛。聋闭，聋闭里面有咳嗽的，有呼吸急迫的，这应该是肺热壅盛。肺热壅盛的就是清肺饮。小便短少，伴有呕吐，既有小便异常，又有呕吐，呕吐并作，这个是关膈。关膈里面看，再往后面看啊，头晕头痛，面部烘热，腰膝酸软，手足抽搐，这个是明显的。肝肾阴虚，肝风内动。肝肾阴虚、肝风内动的选方呢是杞菊地黄和上菱角钩藤汤。